看到小奇迹无忧无虑露着肚皮躺在南瓜盆，才明白遇到王奶爸一定是他最大的幸运。从过年到现在，奶爸一天假都没有休过，每天都能在外场看到他忙碌的背影。为了让宝贝能早点出来玩，王奶爸冒着雨也要出来打扫卫生，即便被雨水淋湿也心甘情愿。当小奇迹在外场大口吃竹子时，奶爸望向宝贝的眼神中满是爱意。王奶爸曾说会将小奇迹当自己的孩子来疼爱，事实证明他也真的做到了这一点。仔仔总喜欢在外场四仰八叉睡觉，每当这时奶爸总是在一旁望着宝贝的睡姿，即便寒风彻骨他也不会离开，生怕小家伙一睁眼看不到他。而小奇迹是个十足的小吃货，所以奶爸每次给仔仔加餐时，看到小家伙水汪汪的小眼神，都会忍不住拿一根竹笋给宝贝解馋。小奇迹在外场吃饭的小餐桌也被奶爸用竹笋和胡萝卜摆得满满当当，生怕小家伙玩得太累会饿肚子，奶爸还准备了很多玩具给小奇迹解闷，各式各样的丰容每天都不重样。仔仔也很给奶爸面子，经常抱着礼物在院子里四处